中央电视台，中央电视台，观众朋友们，您现在看到的是2018赛季中超联赛第一轮的最后一场比赛，由山东鲁能泰山队坐镇主场济南奥体中心迎战北京中赫国安队。那么在球场上身穿着橙色球衣的呢，是主场作战的山东鲁能泰山队，北京中赫国安身穿的还是他们传统的绿色球衣。佩莱肯定是禁区内的第一个瞄准的准星，定位球开出来的第一个准星。哎呦，这一下，山东鲁能泰山队球进了。比赛进行到第29分钟的时候，塔尔德利将球打进。但是塔尔德利之前啊，这个球落下来的时候，其实，佩莱起到了很大的作用。而且佩莱这一下他没跳，是他在于洋的身后，他没跳，他可能觉得自己跳起来没有办法和于洋争，但是他卡住位置之后，把这球正好漏下来。当时双方是在国安队的罚球区内一片混战啊。再来看一下，第一点解围出去之后，把围再球顶回来。你看啊，现在佩莱这一下，一对四啊，没有跳，自己拿胸口把球停下来。但是这球也有一点点运气的成分，打在于洋的身上之后，又打在了佩莱的脚后跟上，又打到了佩莱身后的防守球员腿上之后变线，最终给塔尔德利做了一个球。没错，而且当时在佩莱身后啊，防守佩莱的金鹏翔贴着佩莱太紧了。这球应该是巴顿啊，回到自己的防区中路啊，一个解围。阿尔德利队前排的控球，闪，再打远角，哦呦，又有了。这个球没有任何说的啊，2分钟之内，塔尔德利独中两元啊，完全是个人能力的展现。塔尔德利的这两个进球确实让济南奥体中心欢声雷动，这自己的主场在3分钟之内能有这么两个精彩的进球出现，特别是这第二个进球，非常的鼓舞士气。而且这个球啊，右边前卫巴顿啊，从自己的防区来到中路去进行补防之后，其实自己所在的这一侧已经空了啊。这个球裁判并没有判罚犯规，比赛继续。其实，在塔尔德利起脚射门的瞬间，在他的身前有3个人在防，包括靳鹏翔，包括吕鹏，包括于洋。但是这一下，塔尔德利其实在右脚外脚背往外拨的第一时间，他已经想好了自己接下来要用什么样的方式打了。巴坎波，奥古斯托，好球啊！漂亮！大宝转身，索里亚诺的打门，王大雷扑出来，金鹏翔再往禁区里边吊，给的太深了。虽然今天到倒地，但是还是山东鲁能泰山在控制球，拉迪克示意比赛继续。这个时候确实该吹了。于洋的犯规。那塔尔德利是脚下有技术，佩莱是有身体，而且技术也不缺。啊！我们主裁判直接掏了红牌。这是给于洋那一下，还是给之前的那一下呢？主裁判刚才是在向第一助理裁判员曹毅啊问询之后，认为于洋是两黄变一红。至少现在主裁判是把红牌放在了自己的手中。这应该是给的之前那一下，就是之前这个山东前人进攻的时候被放倒，因为靳鹏翔是有张牌的， 对吧？但是呢，让咱们很疑惑的是，于洋之前他没牌，可是那个镜头刚才是在一直给的，这是直接掏的红牌，直接掏的红牌，就是这一下，靳鹏翔的这一下，就是于洋这一下呢。如果说是给张黄牌的话，也能说得过去，但是不可能是给红牌的程度，所以肯定是之前的这一下。当时是因为山东鲁能泰山他是还在控球权，所以裁判根据有利的原则，没有吹。现在0-2落后的情况下，靳鹏翔又被罚下，这对于北京中赫国安来说，确实这难度翻倍的增加。但是其实，像在这个赛季的国安的这个引援当中，有不少又这个球又打到了禁区里，再打。金宁道的左脚射门，霍森这一下防守倒地的速度很快。就是我就是在想说，就像国安的这场比赛，其实主要的失势是失在了中场，没错。而在中场呢，在这个赛季作为重点的引援之一的这个池忠国，包括在替补席上的这个朴成，其实都是属于在中场个人能力比较强的球员。这么看来，国安的前场有点
人员有点过于的臃肿，抠门了，打到后点有一个干净利落，这是佩莱的传球，助攻吴兴涵破门。这个球可以说是杀死了比赛的所有悬念。在边路，刚才应该是这个金正道的突破，对，给佩莱传到脚下，佩莱在前点信防守，我们看金正道的突破，脚跟一磕，闪开防守，这一下传得非常漂亮。两人啊，关门没能关住。对。把金英道的这个传球线路啊，金英道传球应该是穿了刘欢的一个小门啊。佩莱呢自己也没有贪功，直接扫到后点，在传球之前抬头看了一下。最后的几秒钟的时间了，两分钟的伤停补时阶段还差几秒钟，主裁判拉迪克已经吹响了全场比赛结束的哨音。这样在第一轮的最后一场比赛当中，山东鲁能泰山队在主场以3-0的比分完胜来访的北京中赫国安队。